属狗的朋友，请你先低头看看自己今天穿的什么颜色。如果你穿的是绿色，请你马上把这件衣服换掉。如果你穿的是红色、黄色或者棕色，那我恭喜你，你今天的气场已经赢了一半。为什么我这么肯定？因为颜色这件事，对你属狗的人来说，不是喜欢不喜欢的问题，而是生与死的问题。穿对了，你的财运爆炸，贵人自动找上门；穿错了，你倒霉一辈子，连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别怪我没提醒你，今天我就把属狗人一生最旺的颜色和最忌的颜色，一次性给你讲清楚。听完之后，打开你的衣柜，该扔的扔，该买的买，你的运势从明天开始就会不一样。我们先从属狗人的命格讲起。狗地支为戌，戌是什么？戌是火库，是秋天的最后一个月，农历9月。戌土里藏着3个天干：戊土、辛金、丁火。戊土是城墙土，代表你的忠诚和稳重；辛金是珠宝金，代表你的内在价值；丁火是灯烛火，代表你的热情和守护力。所以属狗的人天生重情重义，护家护短，有很强的责任感和正义感。但戌土有一个特点，它是燥土，是干旱的炙热的土。它需要什么？需要火来生它，需要土来助它，最怕的就是木来克它，水来耗它。你穿衣服的颜色直接影响你戌土的气场强弱。颜色对了，你的戌土就像城墙加了砖，火库加了柴；颜色错了，你的戌土就像被大树根扎穿，被洪水泡烂。现在我告诉你属狗人一生最旺的3个颜色。第一个也是最重要的，红色。红色五行属火，火能生土，你是戌土，红色就等于给你这把火添财。你穿红色，你的戌土就会被烤得又暖又实，你的气场会变得强大、自信、有吸引力。尤其是当你需要表现自己、争取机会，或者跟人竞争的时候，穿红色会让你所向披靡。我有一位属狗的原主，做销售的，以前业绩平平。我建议他每次见客户都穿一件红色打底衫，或者系一条红领带。3个月后，他成了团队销售冠军。他说，穿红色那天，我说话都特别有底气，客户也更信任我。第二个最旺色，黄色和棕色。黄色、棕色五行属土，与你戌土同类，叫比肩帮生。你穿这些颜色，等于给自己加了一层城墙，你的稳定性、抗压能力都会增强。适合在需要耐心、细致、长期坚持的事情上穿，比如备考、做账、装修、带孩子。第3个旺色，橙色。橙色介于红和黄之间，兼具火和土的特性，也是你的好颜色。但橙色比较跳，适合年轻人或者休闲场合。讲完了最旺色，现在讲最忌色。属狗的人有3个颜色你千万不能碰，碰了就等于自毁长城。第一个禁忌色，绿色。绿色五行属木，木能克土，你是戌土，绿色就是你的官鬼，是克制你的能量。你穿绿色就等于把一棵大树种在你的城墙里，树根会把你的土撑裂，
你会发现穿绿色的那一天，你特别容易被人打压，被领导批评，被小人算计，做事情阻力大，明明很简单的事也会变得复杂。很多属狗的朋友穿绿色去面试，去谈生意，结果往往不理想。如果你特别喜欢绿色，只能做极小面积的点缀，比如一枚绿玉戒指，但绝对不要穿绿色上衣、裤子或者外套。第二个禁忌色，黑色和深蓝色。黑色、深蓝色五行属水，水能耗土，土克水，但克的同时，你的土也会被水泡软冲走。你穿黑色等于把你的虚土泡在冷水里，你的能量会被大量消耗。属狗的人穿黑色容易感到疲惫，情绪低落，提不起精神，而且黑色吸光，会让你显得没气场。贵人看到你会觉得你不可靠。如果你必须穿黑色，比如工作制服没办法，那一定要在靠近脸的地方戴一件红色的饰品，比如红围巾、红耳环，用火来对抗水。第三个禁忌色，白色和银色。白色五行属金，金能泄土，土生金，你是虚土，穿白色等于把你的土气拿去生金，你会被掏空。属狗的人穿白色容易心慌、失眠，注意力不集中，甚至会莫名其妙的破财。很多属狗的朋友去买东西，穿白色那天特别容易被推销员忽悠，花冤枉钱，所以白色和银色也尽量避开。总结一下，属狗人最旺的颜色是红、黄、棕、橙，最忌的颜色是绿、黑、蓝、白。你可能会问，那粉色、紫色呢？粉色属火，可以；紫色属火也可以；灰色属水，要避开；卡其色属土，可以。原则是暖色，大地色系对你有利；冷色、森林色系对你不利。除了衣服，你的帽子、围巾、包包、鞋子，甚至手机壳、手表带，都要遵守这个原则。很多属狗的朋友，手机壳是黑色的，天天拿在手上，等于天天在消耗自己的土气。换成红色或者黄色的手机壳，你的运气会慢慢转好。还有，你家里的床单、窗帘、沙发套，也尽量用暖色系，尤其是你的卧室。属狗的人卧室最好用米黄色或者浅红色的色调，能让你睡得踏实，运气稳定。属狗的朋友，你们这一辈子太实在了，总觉得穿什么无所谓，舒服就行。但你不知道，颜色是老天爷给你的免费风水面具，你穿对了，不用求神拜佛，财运自然来。你穿错了，再努力也是事半功倍。从今天开始，请你打开衣柜，把那些绿色、黑色、白色的衣服收起来或者送人，把红色、黄色、棕色的衣服挂在最顺手的地方。明天早上穿上你最旺的那个颜色出门，你会惊喜地发现，世界开始对你笑了，财神开始追你了。如果你就是属狗的人，请在评论区留下虚土永固4个字，也告诉我你明天准备穿什么颜色。祝你从此穿对颜色，财运爆炸，好运不断。我们下期再见。